明堂，救我！我腿卡住了。梁又没压到你胸口，泥水也没淹到口鼻，你先等一下。怀瑾，你别吓我，你怎么样了？明堂，别管我，我这身子拖累你们半辈子了。妈，宋叔叔哮喘犯了，再不出去他会窒息的。燕子，你和你妈搭把手，把这根梁抬起一个角就行，只要几秒钟，我就能出来。别听你爸的，先跟妈一起把你宋叔叔带出去，他现在连气都喘不上了，1秒都耽误不了。顾彦舟，你做了他34年丈夫又怎么样？生死关头，他们母女选的依然是我。34年，我对你掏心掏肺，可你心里还是只有他。彦舟，你发什么愣？契约就在手边，签了吧。我回来了，就是从这张纸开始，顾家祖谣成了许家的政绩，顾家瓷土成了宋怀清办斩的材料。你到底签不签？明堂的婚事我已经点头了，祖谣并进镇办厂，对你们顾家也是好事。以后你进厂，也算有了正经饭碗。彦舟兄，许叔也是为你好，一个人守着老窑太辛苦。并进镇办厂，有许叔照应，你和明堂以后也能少吃些苦。怀瑾，你身体不好，别说这么多。签吧，签了契约，祖谣归镇办厂统一调配，你和明堂的婚事也算正式定下。顾彦舟，你干什么？顾彦舟，你又闹什么？这窑我不卖了。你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知道。许明堂，这婚我也不结了。彦舟兄是不是误会了什么？若是因为我可以走。你走不走跟我无关，但从今天起，顾家的祖窑、瓷土、柴火、窑味，一样都不会再给你用。这一世，我不渡旧人，只渡自己。顾彦舟，你站住！你今天到底什么意思？字面意思。你是不是因为怀瑾在场，所以故意闹给他看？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怀瑾只是我的朋友，他身体不好，又是从省城来的，人生地不熟，我多照顾他一点怎么了？你照顾谁，是你的事，但从今天开始，别再拿顾家的东西照顾他。你非要说的这么难听？难听吗？顾家的瓷土给他烧瓷化，顾家的柴火给他开窑，顾家的窑味给他办斩，我卖批换来的钱票给他买画纸和颜料。许明堂，这些事哪一件是假的？怀瑾办斩也是给清溪队长脸，他要是真能出名，镇办瓷厂也能跟着沾光，你怎么就不能想远一点？我想远了34年。你说什么？没什么。顾彦舟，我知道你心里不舒服，但你今天当着我爸的面撕契约，还说不结婚，你让我们许家的脸往哪儿放？那顾家的脸呢？顾家的祖窑是我爷爷我爹一代一代守下来的，凭什么为了你们许家的脸就要半卖半送进镇办厂？我娘守寡这么多年，靠这口窑把我养大，凭什么你爸一句话，顾家的东西就成了镇办厂统一调配？许明堂，你们许家的脸是脸，顾家的根就不是根。明堂，别为了我跟彦舟兄吵。怀瑾，你怎么出来了？你不是不舒服吗？我没事，只是听见你们争执，心里过意不去。彦舟兄，若是因为我用了顾家的瓷土让你心里不舒服，我可以赔。好，
既然你说赔，下午我让人把账本送到许家。白瓷土27担，松柴13车，窑味6次，素坯132件。还有这些年我替你垫的画纸、颜料、场地费。宋先生是省城来的文化人，应该不会赖账吧？顾彦舟，你疯了！怀吉只是客气一句，你还真跟他算账？不是要赔吗？我成全他。彦舟兄，我没想到你竟然这样看我。你明知道他身体不好，还拿这些俗事逼他。顾彦舟，你今天走了就别回来求我。彦舟啊，明堂以后会不会对你好一点？彦舟，你不是去许家签契约了吗？妈，是不是许家又给你脸色看了？没有。你别瞒妈，许家那门亲事，妈本来就觉得太委屈你，可你喜欢明堂，妈也不好拦着。祖瑶是你爹留下来的，真病重镇半场，妈心里也难受。不娶了。妈，祖瑶不卖，许明堂我也不娶了。彦舟，你说真的？真的。好，不卖就不卖，咱们顾家人守着自己的窑，饿不死。窗纱邊餐台的背對，曾經種花，如今換了。誰從屏幕裏看從前，而誰停下傾我們？彦舟，明堂小姐說了，宋先生要辦瓷畫展，先拿2車上好的白瓷土，還有松柴，也給我們裝幾捆啊。反正以後都是一家人，你不會捨不得吧？放下，顾家的瓷土从今天开始不给宋怀京用，他要办展，让他自己买。过去许家来顾家祖窑搬东西，连一句正经招呼都不用打。白瓷土、松柴、素坯窑味，只要许明堂开口，我从没说过一个不字。彦舟，你这是干什么？宋先生要办展，明堂小姐亲口说的，让我们先来搬2车土。是啊，反正你和明堂小姐早晚是一家人。宋先生的展要是办好了，你跟着也沾光不是？彦舟，你别让我们难做啊。难做就别做。顾家的瓷土不给宋怀京用。你这话说的，宋先生又不是外人，他是明堂小姐的朋友，许镇长都看中他。你一个还没过门的女婿，倒先摆起架子了。你们许家从前年开始，陆续来顾家搬走白瓷土27担，松柴13车，借窑味6次，拿走素坯132件。宋怀金办第1次画展，我替他垫画纸3桶，颜料6盒，场地费2块4。第2次办瓷画小展，用了顾家的坯30件，松柴2捆。第3次，他说要试新画法，许明堂带他来挑白坯，又拿走20件。顾彦舟，你别胡说八道，那些东西不都是你自愿给的吗？现在倒翻旧账了。是我给的，但我给是因为我以前眼瞎。以前我以为许明堂将来是我妻子，他开口，我便觉得自己该帮。可现在婚不结了，许家的事、宋怀京的事，跟顾家没有半点关系。以前的账我可以慢慢算，从今天开始，谁再不问自取，就是偷。顾彦舟，你少给我扣帽子！我们是替许家办事，你敢说我们偷？我说了放下，你们还要搬走，不是偷是什么？这话也没顾家的东西，人家不让拿，硬拿可不就是偷？别忘了你求着娶明堂小姐求了3年，现在摆什么硬骨头？等你回头求许家的时候，看谁还搭理你。那就不用搭理。哎，回去告诉许明堂，宋怀新要办展，让他自己买土、自己买柴、自己租窑。顾家不是他的库房，我顾彦舟
也不是他的长工。说得好，以前顾家小子就是太闷了，啥都不说，才让人当傻子使唤。哪有人朋友办展叫未婚夫家里出土出柴的？行，顾彦舟，你有种！这话我一定原封不动带给明堂小姐。别漏了账本。彦舟，你真不跟许家结亲了？不结了。真不结了？那可是许镇长家的姑娘啊！彦舟求了3年，说不要就不要，还没成亲呢，就惦记人家祖瑶。原来外面人都看着呢。彦舟，今天这事儿传出去，许家怕是不会善罢甘休。我知道，那你还……妈，忍让换不来安生日子，只会让人觉得咱们顾家好欺负。前世我为了许明堂，几乎把顾家能给的都给了出去。母亲病逝前还在担心我会不会被许家看轻，以后顾家的东西谁也不能随便拿，许家不能，宋怀金更不能。好，妈听你的。前世我后悔了一辈子，这一世我不会再给自己后悔的机会。瓷土呢？没搬回来。为什么？顾彦舟不让搬。明堂，算了，彦舟兄心里有气也正常。你别总替他说话。明堂小姐，他可不只是不给搬，他还当着全村人的面拿账本，说许家这些年拿了顾家27担白瓷土、13车松柴、6次窑，还有宋先生办展的画纸颜料，全都要算账。他当着全村人的面说的。是啊，他还说以后宋先生要办展，就自己买土、自己买柴、自己租窑。他说顾家不是宋先生的库房，他也不是顾先生的长工。原来彦舟兄一直是这样看我的。怀瑾，你别多想。我只是没想到自己在他眼里竟像个占便宜的小人。明堂小姐，现在全村都在看笑话，说咱们许家占顾家便宜。明堂，别去了，我受点委屈不算什么，别因为我让你和彦舟兄更僵。你都被他欺负成这样了，还替他说话。毕竟你和他还有婚约，我不想让你为难。我倒要问问他，这婚他还想不想结？顾彦舟怎么忽然像变了个人？顾彦舟，你今天必须给怀瑾道歉。前世同样的话，我听过太多次，每一次我都忍了。道歉？凭什么？你不该道歉吗？那就逐步道歉。我说的是事实。事实也不该那么说。账本不是羞辱，是账。拿了就是拿了，用了就是用了。你们难堪，不是因为我说的难听，是因为这账不好看。彦舟兄，若真是顾家的，我赔不是。怀瑾，你不用道歉。明堂，他心里有怨，我能理解。我以为那是磁场调配的，早知道是顾家的，我绝不会用。你把气撒在他身上，公平吗？那些东西都是你拿给他的。白瓷土是你让人搬的，松柴、窑味、素坯也是你开的口。我以为我们早晚会成亲，拿一点瓷土柴火，有什么大不了？原来祖窑、瓷土、窑味，在你眼里只是一点东西。你别曲解我的意思。你觉得我喜欢你，所以顾家该让。
你觉得我想娶你，所以我娘该忍。顾家的东西，你拿给谁，我都不该多问，不然我还该替你把账平了。燕州兄，你误会明堂了，他只是心善，看我可怜。你若不平，我以后离他远些。你满意了？赔不是就别光动嘴。瓷土、松柴、素坯、窑味都写清楚了，3日之内折成钱送来。这些东西一时也难算清，我算清了。够了！你撕契约、退婚、当众算账，现在又逼他赔钱，非要我低头求你吗？你想多了，我不是要你低头，我是要两清。好，你要两清是吧？不向怀京道歉，这婚我真不结了。正好明天一早去村委把婚约备案撤了。你说什么？明天一早去村委撤婚，顾家的东西你一件也别想再拿。你别后悔。我最后悔的事，就是现在才说这句话。你记住今天的话，不会反悔。燕州，你真要撤婚？真撤。你以前那么喜欢他，喜欢过，现在不喜欢了。那明天妈陪你去。这婚是顾家要退，不是你被许家不要了。好。成長會進化嗎？也信念自由，我愛這少年諷刺嗎？這花開了，這花開。妈，只是去撤个婚，不用这么郑重。要郑重。当初去许家议亲，妈没能替你撑足脸面。今天退婚，妈不能再让人以为是咱们顾家被许家赶出来的。你喜欢撤婚书，你真要能拿出的银布料，妈就泛黄的旧起戏成全你。妈，以后不会了。走吧。燕州，你真要跟许家退婚啊？那可是许镇长家的姑娘。顾家的祖瑶
也不是路边的破窑。这话倒是没错，以前顾家小子就是太低声下气。年轻人吵几句嘴正常，别把事情闹得太僵。支书，我来撤婚约备案。你还真要撤？真撤。你求这门亲事求了3年，镇里谁不知道？你现在一时赌气撤了，往后后悔可不好看。不是赌气，祖窑不卖，婚约不留。兰芝，你也同意？同意。我儿子以前喜欢明堂，我不拦。现在他想明白了，我更不拦。顾家的窑不能为了娶个媳妇，说送出去就送出去。顾彦舟，你现在收回去还来得及。收回什么？撤婚的事。你昨天闹了一场，许家已经够难堪了。你跟怀瑾道个歉，再去跟我爸认个错，这事儿还可以过去。签字吧。顾彦舟，你别后悔。我后悔的事已经够多了。彦舟兄，明堂昨晚为你的事一夜没睡，你们多年情分，何必因为我闹到这一步？宋先生说错了，我撤婚不是因为你，是因为我不想再把顾家祖窑我娘的心血交到一个从来不珍惜的人手里。你说谁不珍惜？支书，可以办了吗？婚约原本就是2家意愿，既然顾家坚持撤，就签了吧。明堂，若你为难，不如先别签。彦舟兄只是一时气话，过2日自然会明白你的好。顾彦舟，这是你自己选的。是。真撤了，顾彦舟这回是来真的。许明堂刚才脸色都变了。你满意了？谈不上满意，只是该结束了。怀瑾，这里人多，有些闷。彦舟，你心里难受吗？不难受。真不难受？真不难受。以后咱们娘俩好好守窑。不过不只是守，我要把它烧起来，烧到所有人都知道，顾家祖窑不是许家能随便拿走的东西。签了。签了。胡闹！顾彦舟这个混账，真以为顾家那口破窑值几个钱？我给他进镇办厂的机会是抬举他，他倒好，当众撕契约，现在还敢撤婚。许叔，别为我和彦舟兄伤了和气。怀瑾，
这事儿跟你无关。若不是我办展要用此土，也不会闹成这样。怀金，你别把错揽到自己身上。顾燕州小肚鸡肠，容不下人。此土、柴火、窑味，明堂，这几天别去顾家，他不是硬气吗？晾他几天。顾家那口老窑又破又旧，没了镇办厂照应，他连柴火都未必买不起。等撑不住了，自然会回来求。谁从屏幕里看從前，而誰停下傾我們字，猶如是18歲的青年等待。誰人要伴你到死？顾彥洲在不在？停留進浴室裏發痴。顾師傅，镇办瓷廠的活儿，你是接还是不接呀？许厂长说了，顾家祖窑既然不并入镇办厂，以后厂里的柴火、釉料和坯料一律不再赊给你。之前赊的也该结清了，明天之前交钱。當年的大巷中最輕的煙景中映着善良的愛火，可笑。欠账？我们顾家什么时候欠厂里这么多东西？周婶子，话不能这么说，白纸黑字写着呢，松柴、釉料、细坯土、匣帛，一共36块8毛。厂里照顾你们顾家，不代表能一直让你们白拿。我们顾家拿厂里的东西，哪一次没记账？该给的钱，燕州他爸暂时就没拖过。燕州也不是赖账的人，是不是赖账？钱交出来就知道了。燕州，你现在不是硬气吗？祖窑不并厂，婚也退了，那账总得清吧？许厂长说了，镇办厂不是你顾家的后院，明天之前把钱交了。交不上，以后厂里的料一粒土、一根柴都别想拿。36块8毛，这可不是小钱。真断了柴火釉料，还怎么烧？领料单呢？什么领料单？厂里每一笔物料出库都有领料单，欠条上写顾家祖窑欠账，那就把领料单拿出来。欠条在这儿，还不够？不够，没有我签字，没有我娘签字，也没有顾家印章。你拿一张合计欠条，就想让我认36块8毛？你当顾家没人懂账？对啊，领东西不得有签字吗？镇办厂那么大个厂，出库单肯定有。顾彥洲，你少跟我咬文嚼字，东西是不是你们顾家用了？你心里清楚。我不清楚，所以我要看领料单。去顾家迟早联姻。领料单在厂里，哪能说拿就拿？你要看，自己去厂里看。好。现在就去。现在？对，你不是说顾家欠账吗？既然要清，那就当着大家的面清清楚楚。顾家该认的，我一分不少，不是顾家拿的，谁拿的谁还。对，就得这么办，我们都跟着去看看。去就去。
这是干啥？把顾家祖瑶那笔36块8的领料单找出来。你确定要找？让你找就找。这2笔我认。重新出發啊，更渴望未來，以往這少年懂愛嗎？彷彿不夠，成長會進化嗎？也想知这不都是宋先生用的吗？许明堂签的，怎么记到顾家头上了？人家顾彦周还没成亲呢，这账记得也太顺手了吧？难怪顾彦周要退婚。是顾家真正领用的，是宋怀瑾办展、式样、烧瓷画用掉的。这几笔合计6块3包。顾家认。剩下30块5毛，宋怀钦用的，许明堂批的，刘顺鉴手的，别挂顾家账上。顾彦周，你别忘了，当时你和明堂小姐有婚约。有婚约，不等于我替他养人。许厂长那边，许厂长若觉得我算错了，让他来找我。我只认我拿的账，至于宋怀钦拿的，让宋怀钦还。这下许家脸可丢大了。宋怀钦烧瓷画的料，原来都记顾家账上。顾彦周以前是真能忍啊！顾彦周，你有必要把事情闹到厂里来吗？不是你们厂里的人拿欠条上门逼账，可那些东西，怀瑾确实用了。我没说他没用。那你为什么非要把账算得这么难看？因为只有账算得难看，才有人记得这东西原本是谁的。许明堂，如果你觉得这账难看，就该去问问宋怀兴为什么用了东西不还，问问刘顺为什么把他的账挂在顾家名下，也问问你自己，为什么替他签字时从没想过顾家愿不愿意。我那时只是觉得我们以后是一家人，所以我娘守了半辈子的祖瑶，就该替宋怀清垫账。顾彦周，你现在处处计较，不就是因为我没按你的意思疏远怀金吗？你还是在吃醋。你愿意这么想，随你。顾彦周，您倒真那么让我香兰去烧虎来吗？他不是变了，只是换了更狠的办法，逼我低头。彦周，许明堂刚才那样说你，你不难受？不难受。以前他说你小气，你回来能闷一整天。你坐着不死。曾經種花，如今溫柔，
水中的我來看從前，而誰停下傾我們前，猶如是18歲的青年貧途。誰仍伴你到成年，停留塵俗世裏浮潛，狂浪被伴你旅行，如途中見面，這可惜風景都錯過，差一點方可怎我喜歡這種。請問這裡是顧家祖謠嗎？當年的街巷中碰過，吹起的煙圈中說過，心中這樣。這隻盞是你做的？顧家祖謠，你們家是不是還有一本舊謠譜？您是誰？別緊張，我不是來搶東西的。我們是省工藝美術學院的，來清溪做古謠考察。我叫林兆威，這是我老師鄭懷山教授。鄭懷山，前世我聽過這個名字。那時候我已經50多歲，困在鎮辦祠場裡，身上全是許家的爛賬。他嘆顧家祖謠毀得太早，嘆顧家沒人把舊謠譜留下來，嘆清溪雨後天青釉斷在一場山洪裡。可那時我已經把祖謠賣給了鎮辦祠場，謠譜也在搬遷混亂中遺失了半本。沒想到這一世，鄭懷山提前來了。教授，快進來坐。不急坐，我能先看看這口謠嗎？我們下午先去了鎮文化站，看了宋懷瑾先生的瓷畫展。他的畫裡畫了清溪老窯，可窯門、火道、煙囪的位置都不對。畫得漂亮是一回事，懂不懂窯又是另一回事。我問他清溪老窯有沒有實物遺存，他說如今保存最好的是顧家祖窯了，所以我們就找來了。二位請。這火路保得不錯，斜坡式，火從下口走，上口排煙。難怪宋懷瑾那幅畫不對，他畫的是平窯，根本不是清溪這邊的老燒法。第一次有人彎下腰，認真的看它。這是你做的？是。你這個斬口收得很穩。手很穩，拉坯時手一抖，連瓣就會散。修口着下刀重半分，斬壁就會薄。你這個年紀能把坯做成這樣，不簡單。前世50歲以後，人人都說顧師傅手穩，可那時太晚了。現在有人這樣看見我，我確認自己沒有白學。顧彥洲，對吧？你父親還在嗎？早年走了。那這口窯和顧家的手藝現在就落在你身上了。剛才我問舊窯譜，不是隨便問，我年輕時見過一本殘鈔，上面提過清溪顧家有一種天青釉，雨後顏色最淨，叫雨後天青。你連這個都知道？這麼說，真有？前世這本窯譜後來丟了半本，這一世我不會再讓它離開自己的視線。這不是普通窯工筆記，這裡面有火候變化，有胎土配比，還有釉層厚薄記錄。你們顧家是正經傳承過來的。這些年許家人一口一個破窯，鎮辦祠場一口一個病場統一調配。現在鄭懷山告訴我們，這不是破窯，這是傳承。你以後想繼續燒嗎？你還要守着的那口舊窯到什麼時候？你進不進鎮辦場？能不能借我一批素坯？不只是繼續燒，我要把顧家祖謠燒回來。好，年輕人有這口氣是好事。下個月縣裡有青年工藝選拔，你如果願意，可以帶作品去試試。紙片很輕，可這也許就是前世錯過的那扇門。不要只帶成品，帶你能證明自己會燒的東西。多謝。謝什麼？好東西本來就不該埋在泥裡，不過你要小心，越是有價值的東西，越容易被人惦記。前世顧家祖謠被惦記了一輩子，這一世那些人也不會輕易放手。彥洲，教授說咱們顧家的謠是傳承，你爹要是聽見，該多高興。前世的教訓太深，顧家的東西不能再讓任何人隨便碰。你說什麼？省城來的鄭教授在顧家祖謠待了快1個時辰，還看了顧彥洲做的聯展。鄭教授真誇顧彥洲了，聽說誇他手穩，還讓他參加縣裡的青年工藝選拔。顧彥洲青年工藝選拔，他會燒窯，會揉泥，會做些粗活，怎麼會和省城教授青年選拔扯到一裡？彥洲兄從小手窯，會些手上活也正常。顧彥洲不能被鄭懷山看中，一旦他進了縣選拔，甚至去了省城，我在許明堂面前的才子光環就會被一點壓下去。明堂，我的瓷畫展還差幾件壓軸作品。你不是沒有瓷土和窯味嗎？是啊，若是從前，彥洲兄也許會幫忙，可現在他誤會我至深，恐怕連見都不願見我。
我去找顾彦舟。明堂，算了吧。不用算，他不是说顾家的东西不给你用吗？那我倒要看看，他是不是真的一点旧情都不念。顾彦舟，怀瑾的词画展还差几件压轴作品。前世我等了一辈子，都没等到许明堂一句求你。你把瑶借给他用一次，这次算我求你。没想到这一世第一次听见他说求，竟是为了宋怀瑾。不借。顾彦舟，我刚才说了，这次算我求你。我听见了，所以我说不借。从小到大，我很少求人，更何况求的人是顾彦舟。以前只要我皱一下眉，他就会低头问我是不是不高兴。你非要这么绝？许明堂，你求我是为了宋怀瑾。怀心的词画展很重要，对你重要，对顾家不重要。怀金办展是为了青山镇争光，那为什么不用镇办磁场的窑？镇办磁场的窑大，却火路不细。宋怀金那几件词画胎薄又细，最好用顾家这口老窑。镇办磁场的窑最近排不开，那就等排得开。来不及了，那就别办。你怎么能说这种话？为什么不能？宋怀清办不成展，是宋怀清的事，不是顾家的事，更不是我的事。从前的顾彦舟不是这样的，他会挑最好的瓷土，会提前试火，会守一整夜窑，只为了让宋怀瑾第二天的展不出岔子。那时我甚至没觉得这是帮忙。顾彦舟，怀金没有得罪你，他用了顾家的瓷土，挂了顾家的账，占了顾家的窑位，这还不算得罪？那是我让他用的。所以你现在承认了，承认是你把顾家的东西拿给他，承认宋怀熙这些年的体面是用顾家的东西撑起来的，承认你从来没问过我愿不愿意。我那时以为我们以后会成亲。又是这句话，许明堂，你是不是觉得只要你愿意嫁给我，顾家所有东西就都该提前归你调配？现在婚已经撤了，所以你没有资格了。顾彦舟，你现在说话一定要这么伤人吗？比不上你，至少我没在你快死的时候让别人别听你的。你什么意思？没什么意思，前世的账说给现在的他听没有用，他没有记忆，只会觉得我莫名其妙。好，你不借窑可以，那你把之前那批白坯卖给我，我自己去镇办厂烧。不卖。顾彦舟，你到底想怎么样？窑不借，坯不卖，瓷土不给，你非要逼我办不成展是不是？我不是逼你，我只是不给他垫脚。他要办展，就自己买土，自己制坯，自己租窑，自己守火，办得成是他的本事，办不成也别把顾家拖进去。你就是嫉妒他。以前我说他嫉妒，他会慌张否认，可现在他像是连我误会不误会都不在意了。这些东西原本不该和顾彦舟扯在一起，可现在全都发生了。顾彦舟，你别以为郑教授夸了你两句，你就真能飞出清溪。烧窑这种事，说到底还是脏活苦活。怀瑾和你不一样，他有才华，有眼界，将来是要去省城的人。说完了吗？说完就出去，我要做坯。许姑娘，婚已经撤了，我们顾家窑小，招待不起你们许家的贵客，你回吧。从前周兰芝对我一向客气，甚至小心，因为可现在连她都开口赶我。顾彦舟，你今天不借，别后悔。不会。彦舟，他刚才说话太伤人了。习惯了。明堂，彦舟兄不肯借。不借。也是，他现在恨我。不是你的错。可若我的展办不成，镇上人一定会说是我连累了你。不会，镇办磁场还有窑。可厂里的窑火太冲，我那几件瓷画胎薄，怕是撑不住。算了，我不办了。反正我这样的人本来也不该奢望什么体面。办，我说过帮你办，就一定会办。可是没有顾家祖窑，镇办厂的窑照样能烧。顾彦舟能做的，别人也能做。明堂，谢谢你。顾彦舟不借窑，那就让他看看，没有顾家祖窑，宋怀金一样能办展。画是漂亮的，可这些东西只是画，真正难的是烧出来。我不懂火候，不懂胎土，不懂窑变，以前这些不需要我懂。顾彦舟会替我试，替我调，把我那些纸上漂亮实际不稳的东西改到能烧出来，然后所有人夸的是宋怀金有才华。可现在顾彦舟不肯再替我补了，我不能输，尤其不能输给顾彦舟。如果顾彦舟能靠那只连中被看见，那我径直从前站在先拿到那只连中的烧坯的人。顾彦舟，你不给我垫脚，
那我就自己踩上去。前世宋怀瑾能踩着我走半生，不只是因为许明堂偏心，也是因为我自己太愿意忍。这一世，我不会再把刀递给别人。可我也知道，宋怀瑾不会就此罢手。若是从前，我或许不会在意，可前世34年，我见过太多宋怀元背后的手段。刘顺，许家常使唤的帮工，白天帮着马成逼账，晚上就摸进顾家阻挠。果然，宋怀熙要的不是泥土和柴火，是我的连斩图样。那不是完整图样，真正的结构图和火候记录早就被我锁进暗格，外行人看了只会觉得漂亮，真正拿去烧才会知道纸上连开的越盛，火里裂得越惨。别碰！你没睡？我就是路过。半夜翻进别人窑房路过。顾彦舟，你别血口喷人！我就是看看你们家院门没关严，进来瞧瞧。瞧见什么了？宋怀瑾让你来的？你少胡说！宋先生那样的人，怎么可能让我来干这种事？也是，他只会让别人来。我听不懂你说什么。滚！这可是你让我走的。趁我还没改主意。彦舟，刚才是不是刘顺？他来偷东西。那你怎么让他走了？这得抓住他呀！抓他没用，他只会说自己路过，或者说看见院门没关，进来提醒。宋怀兴更会说，他什么都不知道。那就这么算了？不算，让他拿走。你故意的？也不算故意，他想偷，总会来。我只是没把真正用的东西放在外面。连斩不是画出来就能烧出来的，他拿走的只是外形，纸上偷得走，火里烧不成。彦舟，宋怀瑾这个人看着病病弱弱的，心思怎么这么深？前世我也是很晚才看清，宋怀英最厉害的地方从来不是才华，是他总能让所有人相信他是无辜的。这一世我不急，狐狸总会自己露尾巴。我本来没想偷，至少一开始没有。宋先生是体面人，话不能说得太明。可我是替许家办事的人，替宋先生分忧，也是替明堂小姐分忧。刘顺，宋先生拿到了。你这是做什么？我只是说想看看，并没有让你。我知道，是我自己看不过去。顾彦舟现在太不像话了，明堂小姐都亲自去求他了，他还摆架子。宋先生，你的斩不能被他耽误。你呀，太冲动了。漂亮，果然漂亮。若摆到斩台上，再配几句诗，谁还会记得顾彦舟那个满身泥的窑匠？我差点被他发现，不过他没敢把我怎么样。他看见你拿图了？应该看见了。看见了，还让你走？他估计是怕闹大吧，毕竟现在跟许家撕破脸，对他没好处。顾彦舟最近的变化太大，撕契约、撤婚、查账、拒借窑，桩桩件件都不像会怕闹大的人。顾彦舟会烧又如何？我会讲，会写，会让人觉得这东西高雅。青莲听雨，雨落清溪3尺水，莲开旧梦半生春。一个窑匠做出来的器物，只有摆在我手里，才叫作品。这是昨夜忽然来了些灵感，画了一件新作品。怀瑾，
这图是不是和顾燕洲做的联展有些像？明堂，莲花器型本就相似，更何况我学画多年，总不至于连一只联展都画不出。我不是这个意思。没关系，燕州兄现在处处防我，连你也这样想，也正常。怀金，我没有怀疑你。你不用解释，我只是有些累。莲花器型本来就常见，顾燕洲会做联展，宋怀瑾会画联展，又有什么奇怪？这件作品很好，你一定能靠它在青年工艺选拔上出彩。青年工艺选拔？县里的通知刚贴出来，我爸说清河镇可以推荐2个人，你一个。顾燕洲也报了名，那就更好了。同样是联展，一个是泥里打滚的窑匠，一个是会画、会诗、会讲意境的才子。这下有意思了，一个省城才子，一个顾家窑匠，听说2人都做联陵。顾燕洲，你不会是知道怀瑾要做联展，故意跟他撞题吧？明堂，别这样说，燕州兄会烧展，和我有些相似想法，也正常。那张废稿看来已经变成了宋怀瑾的新作品，是不是相似，进窑就知道了。纸上偷得走，火里烧不成。你们说这俩谁能赢？那还用说？宋先生会画会诗，作品肯定更雅。可郑教授不是夸过顾燕洲手稳吗？手稳有啥用？选拔又不是比谁泥巴揉得好看。别小看烧窑，纸上画的再漂亮，烧不出来也白搭。顾燕洲会烧展又如何？怀瑾的东西才有让人一眼惊艳的才气。这幅图比顾燕洲那只泥坯好看多了。明堂，不要这样说。燕州兄做坯多年，手上功夫自然是有的。你总是替他说话。我只是不想让你为难，毕竟他曾经那么喜欢你。不提他。你别太累，明天选拔，你只要把作品讲清楚，评委自然知道谁更有才。可是燕州兄毕竟会烧，会烧的人多了，能把一件器物说出意境的人才少。这展好看是好看，可联瓣翻得太大，底足又细，烧的时候怕是撑不住。只是式样，你按图做就是。宋先生，瓷器不是画，画纸上能飘，窑里不一定站得住。什么窑里站不住？什么胎壁、底足、收缩，取清晰雨后新生之意。评委会喜欢，至少那些外行的镇干部一定会喜欢。外头都说宋怀瑾那图画的好看，你不急？不急，他画的是给人看的，我做的是给火看的。联展想烧成，不能只看外形，联瓣开得太大，入窑后收缩不均，边缘会翘；胎壁太薄，火一冲就裂；底足太细，展身一收，撑不住上口。宋怀瑾拿走的那张废稿，外形漂亮，却没有骨。可评委要是只看漂亮呢？前世我就是吃过这个亏。宋怀钦太会把东西说得漂亮，而我只会说火候、胎土釉面。这一世，我不会再只拿一个成品去等别人懂。燕州，你这是要当场讲明白？我要让评委看见，为什么纸上好看，不代表能入窑。既然有人偷图，那就让大家看看，偷走外形和真正会做中间差了什么。好，妈帮你。前世母亲没有等到这一天，这一世我要让她亲眼看见，顾家祖窑不是靠许家活，不再攻宋怀欣的体面，不再攻许明堂的偏心，不再攻任何人踩着顾家的骨头往上走。燕州，这些字都是刻给谁看的？刻给我自己。人不能只靠痛击一辈子。宋先生来了，这气质就是不一样。听说他这次做的是青莲听雨，光名字就雅。顾燕州，今天是正式选拔，你别为了跟怀瑾赌气闹得太难看。你想多了。那你为什么也做联招？联招是顾家的东西，不是宋怀瑾画一张图就成他的。你这话什么意思？明堂，别问了。燕州兄若觉得我抢了他的题，我可以换作品。怀瑾，你不用让。
题材相似而已，谁做得好，评委自然看得出来。不必，你就用那件，我也想看看你那只纸上的莲怎么入窑。顾堰洲，你非要这样阴阳怪气？选拔开始，第一位，宋怀瑾。此作名为《青莲听雨》，我取清溪山雨后之意，以莲为形，以雨为魂，莲出污泥而不染，正如清溪词意，经风雨而不改其清。宋先生就是有才，这话说得多雅。顾堰洲一个烧窑的，等会儿拿什么比？我希望这件作品烧成后，釉色如雨后新青，盏中可听雨，亦可见莲心。漂亮。顾堰洲也知道人家漂亮啊。可惜烧不成。